Hello，大家早安。运动穿的裤头，负离子功能背心。那 polo 是穿在里面了哈，系带短裤啊，穿的短裤，还有呢袜子。今天要介绍的就是这个负离子的附巾。有时候呢咳嗽啊，咳得很厉害，我穿上去就是喉咙要痛这样，然后呢穿上去它都 OK 的。还有很重要一点就是说，我们穿上去的有助于我们的运动，就我们血管的运动啊，这才是最重要。然后很多人用了都很好，所以呢，我们这个布巾呢，可以讲说每家每户都要用到，就是一块布，那里通风啊，每个家庭都有一个 OK，yes。